好，各位同学哦，那我们接下来要谈到的就是在清末的部分哦，在内乱部分，我们上一节有提到太平天国。那现在的话呢，我们要继续来提另外两个比较重要的这个内乱，那就是分别就是捻乱跟毁变捻乱跟毁变。那首先先看到这个地方捻乱，什么是捻乱呢？那基本上。在这个淮北一带呢，以前非常流行，就是烧捻子来帮人家祈福然后呢这个驱鬼等等的。那后来呢，有一群人因为他们没有钱所以呢他们就会去强迫附近的庙宇必须要跟他们买这种油捻子，久而久之就变成一种变相的勒索。那没有钱的人开始渐渐加入这个团体里面，就形成了所谓的捻匪或是捻帮那他们就扩大之后就变成了一种盗匪的这种组织。那我们来看到在捻乱的部分那我们就要先知道它的时间时间的话呢，基本上是从1853年到1868年之间那这边我帮大家写一下中国年号，那时间是从同治3年，咸丰3年不好意思更正咸丰3年到同治7年这部分。那捻乱大致上你要记得他的首领叫做张若行张若行。那在地点的部分主要在淮北一带淮北一带。那这一群捻乱大致上就是大概在这个华北这一带大概这个为乱了16年之久。那他们很聪明他们都打游击战较少会跟这个清廷的这个军队做正规的交战，所以他们飘忽不定飘忽不定。那后来呢在这个左宗棠跟李鸿章的努力之下最后终于还是将这个捻匪给剿平所以大致上你要能够知道捻乱，第一个他们就有点类似像这种强匪匪徒帮子。那时间首领地点这3个地方是比较重要的那我们来看到在特色部分那我们曾提到过，在这个1864年太平天国灭亡之后呢，有一部分的太平军他们就跟华北的捻军合流起来所以这个部分也加强了他们一直维护到1868年这大致上是很简单捻乱的介绍。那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的是，除了捻乱之外还有回变。那基本上回变可以分为3个地方的回变首先一开始是所谓的云南回变第二个接着发生的是陕甘回变，那第3个发生的是新疆回变新疆回变。那什么叫回变回这个字就是指在中国伊斯兰教的信徒我们称之为回民所以回变又称之为回民之变回民之变。那我们首先来看到第一个最早发生的回变的地区就在云南所以我们就称之为云南回变。来，时间是从1856年到1873年那起因是因为当时云南他们有非常多的汉人移进去之后呢，开始跟当地的回民抢夺土地或者是采矿权等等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汉回之争来讲的话，最后面常常都是这个回民是比较这个吃亏的那为什么？因为基本上汉官会维护汉人所以后来这种回汉之争到了后面来讲的话当地的回民认为这是不公平的记起了反抗之记起了反抗之。那我们看到云南回变首领就是杜文秀杜文秀。那事实上杜文秀他们早年他们家族也因为跟汉人这个争夺这个土地跟矿权跟这个汉人发生冲突，那他们家几乎都被这些汉人全部都杀光，就只剩下他一个。所以后来他就跑去昆明昆明在地的政府甚至到北京去告官，但是很可惜这些官当然都是偏袒汉人所以在这样一个因缘机会之下，他本身是非常痛恨汉人的所以呢就开始趁着太平天国起事的过程中他自己也起义然后呢利用这些回民建立了在云南建立了一个算是很短暂的独立政权来响应太平天国。那最后还是被平定了还是被平定这是非常简单的云南回变所以云南回变的重点在于，第一个你要先知道它时间那再来它的领袖，这样就可以了那大致上都是汉回之争所引起的。再来第二个陕甘陕甘回变，陕就是陕西
甘就是甘肃哦，所以大致上是整个华北的西北部这一带哦，华北西北部这一带。来时间哦，大致上从1862年到1873年哦，1862年到1873年。那起因哦，非常简单的帮大家归纳哦，基本上陕甘回变也是一样，当地有非常多的汉人哦，甚至官僚，他们成为地主。那这些地主跟官僚呢，他们开始就会对西北的这些回民开始施以重负哦，比如说在当时候太平天国需要钱哦，那他们就会跟这些西北人苛刻重税哦，他们用这种方式去对待当时候西北的这些回民，所以当然就会造成回民的不满嘛。所以呢，这些回民他当然也起来开始怎么样？开始起事哦，来首领马化龙哦，这非常简单哦，所以大致上陕甘回变哦，你要知道这个。首领马化龙，这样就可以了哦。所以这是两个比较重要的回变。那这两个重要回变呢，基本上被评定的年份都在1873年哦。所以我们称1873年同治12年称为同治中兴，因为大部分的一些判断哦都在这一年哦被这个算评定哦，所以整个国家大致上又恢复到这个比较平顺的状态哦。这是云南回变跟陕甘回变的介绍。那最后一个回变哦，我们称之为新疆回变。那新疆回变跟陕甘回变是有一点关联的。那这也是3个回变里面比较重要的哦。第一个，我们先看到新疆回变的时间哦，是从1864年到1877年。那为什么这个回变哦它很重要？第一个哦，这个回变它是有受到部分陕甘回变的影响哦，因为当时候呢有这个回变虽然被平定之后呢，有一些这个。参与回变人士呢，他们躲到了新疆去。那当然呢，既然都是回民哦，相互沟通之下，这些新疆的回民也会哦，这个同情陕甘的回民哦。那甚至呢，在当时他们认为他们的文化哦跟汉人也不是这么的相近哦，所以呢，请看到哦，经过他们受到陕甘回变的影响哦，当时天山南路的回民也。起事了哦，这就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新疆回变。那据说他们在爆发的时候哦，那当地的中亚有一个政权哦，那叫做浩瀚王哦，那当时呢，他就为了要支持这个天山南路的起义哦，所以呢，他当时派了一个将领哦，叫做阿古柏。那这阿古柏呢，就率领军队进入到新疆哦，那进入到新疆之后，他反而控制了全部的新疆哦，并且自称为。哈夏汉哦，所以他等于是在新疆建立了一个完整独立的政权，而这政权呢还受到当时英国跟俄国的承认哦，所以可以说是新疆回变搞到后面就等于是新疆变成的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好，在新疆在阿古柏的控制之下，那当然哦清理哦这清朝来讲的话，他就必须要做一个什么回应嘛哦，所以呢就产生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辩论哦，这辩论叫做。海塞房之争哦，海塞房之争。那基本上什么叫海塞房之争哦？我们这边大致上我帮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哦，那就是基本上哦，就是分为海防跟塞防嘛，好不好？哦，所以海塞房之争就是海防，还有一个叫做塞防。海防基本上代表人物。哦，非常重要，就是李鸿章。哦，因为当时候呢，在这个发生这个新疆独立的过程里面，大家还记得吗？在台湾史里面我们提到，哦，因为这个琉球人民哦被这个台湾的生番所杀害，所以在1874年的时候呢，爆发所谓的牡丹社事件哦，这个事件我们称之为日军侵台哦。那在日军侵台过程里面，刚好是新疆回变的发生的时期，所以当时李鸿章他就非常的主张。我们应该要将主要的国力放在海防上面哦，我们必须要防止日本啊夺取我们的藩属等等的，所以要记得哦，主张应该要加强海防的就是李鸿章。那塞防主要论述的人叫做左宗棠。左宗棠则跟他有不一样的看法，他则认为基本上海防不是那么重要嘛，反正日本人。基本上他们还不敢跟我们中国能够直接做这个
对抗。那比较重要是什么？新疆啊，新疆是必须要保的为什么？他曾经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理论他说保新疆就能够保什么？保蒙古。保了蒙古之后呢，我们有了蒙古，我们才可以怎么样保卫京师所以基本上他认为塞防是非常重要的。如果假设新疆一丢，蒙古一失，蒙古一失，那京师就有危所以呢，在经过海塞防之争的辩论之下，最后还是采取了谁？左宗棠的论点，也就是说呢，由左宗棠率领军队，去平定新疆，去平定新疆。但是要记得，海塞防最后面海防有没有实施？还是有啦。所以基本上我们称之为并行，好不好？所以呢，这就是非常有名的海塞防之争。那最后面，无论是海防还是塞防，我们都进行但是主要也同意了左宗棠这个边境新疆的部分所以我们看到第4点部分，来，新疆围边是由哪一个名将所平定的呢？由左宗棠来平定，好不好？那左宗棠平定之后呢，就这个上奏给这个光绪皇帝说光绪皇帝这个地方非常重要所以呢，请看到这个非常重要的地方，在光绪10年的时候，新疆建省新疆建省这就是大致上整个回变的一个过程那这也是我们在这一章里面所谈到的内患部分包括太平天国，包括捻乱跟回变，好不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到这个第10章第2节的部分。那各位同学接下来10之2的部分主要要谈到的是清朝外患的部分。那这时期清朝面临的内忧跟外患。那在内忧的部分，我们有提到过，主要可以介绍太平天国捻乱跟回变的部分。那在外患的部分，主要是由新帝国主义以下而相继而来的这些跟中国的朝贡国主要我们开始谈到的背景有这个旧帝国主义的葡萄牙、西班牙、荷兰那甚至到18世纪、19世纪的英国，那甚至后来来的法国等等这些国家那他们呢相继透过了新帝国主义这样的一个概念开始入侵中国。那我们来看到外患主要的背景基本上我们可以把它归类为2大类的一个演进第一个，我们都知道，在15世纪的时候呢，西方发生了所谓的地理大发现。那地理大发现原因基本上可以归咎为2个，第一个是西方对于东方商品的需求那尤其是香料所以当时因为西方他们要买到东方的这些商品，他们必须要透过阿拉伯商人才能够买到这些商品，所以呢，他们就会假想如果跟阿拉伯买，那基本上当然价格会比较高，因为阿拉伯也要赚一手所以后来他们就想到，如果有一天我可以透过这个算是这个远航的方式找到这个到达中国的航线的时候，我就可以直接跟中国进行贸易所以呢，后来他们就开始找寻所谓的远东的航线这是他们对于这个东方商品的需求主要是香料，还有中国的一些丝绸啦、瓷器等等。那再来第2个传教的目的当时我们都知道，在整个16世纪宗教改革之后整个基督教分为所谓的新教跟旧教，那尤其是天主教他们呢为了要弥补呢在这个西方所失去的信徒所以他们希望也可以借由这样子的一个远航到达东方来进行传教所以呢基于这2点，他们找到了到达东方的2条海上丝路然后呢跟中国甚至对东亚来进行这个贸易。所以大致上在这个时期有3个国家有3个国家他们开始跟东方进行贸易那就是我们所俗称的旧帝国主义其中有3个国家那就是葡萄牙西班牙跟荷兰。那葡萄牙跟西班牙主要是在16世纪的时候开始进行的，那葡萄牙则是在17世纪成为东方的这个海上车马夫成为全球贸易的一个龙头这大致上是从地理大发现，然后呢中国跟世界的一个连结的开始。那接着我们来看到从17世纪后半荷兰开始渐渐退出了这些海上的国际贸易之后呢，接下来则是由另外一个国家把它顶替起来这个国家就是英国所以英国在18、19世纪的时候，它成为了主要跟中国的一个
贸易国。那我们看到它在跟中国做贸易的过程之间呢，它发生了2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那这2件事情就造成了他们跟中国的一个贸易量不断的攀升跟依赖。第一个事件就是所谓的7年战争。7年战争的时候呢，这个英国它取得了这个当时候的这个印度主要的控制权，所以呢，它可以透过印度来跟中国进行所谓的贸易。再第2个，工业革命。工业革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里程碑。当人们他可以利用机械力进行生产的时候，他就必须要拥有广大的市场来倾销这些商品。所以呢，在英国发生工业革命之后，它取得更多原料，制造成商品之后呢，要将这些商品贩卖出去来赚取它的这什么商业利润。所以可以发现，不论是7年战争也好，工业革命也好，这2个因素就造就了英国。它对于中国的贸易量是不断的上升，是不断的上升的，所以它变成在18、19世纪主要跟中国的贸易国。那接下来请看到这一张图，这一张图我们称之为在18、19世纪中英印3方简单的一个贸易图。那首先我们先看到的是，在英国来讲的话，他们非常喜欢买中国的一个东西，那就是茶，就是茶，所以他们必须要将源源不绝他们所赚到的白银拿到中国去，跟中国交换茶，将茶运到英国去，来提供他们使用。好，那流失在中国的白银，它必须要怎么样从印度赚回来？所以呢，他们会从印度进口所谓的棉这些原料然后呢，透过所谓的机械制成了所谓的纺织品之后呢，外销到印度去。所以可以知道，印度的白银也又流回到英国。好，那现在印度来讲，印度本身也是英国所控制的地区，所以它必须要想办法能够把这个被中国赚去的白银赚回来。所以呢，当时英国人他们开始在印度种植什么罂粟花。所以呢，罂粟花可以提炼成一种非常可怕的毒品。这个毒品就是我们大家非常熟知的鸦片，鸦片。那鸦片事实上在唐代是把它当作是药用，有点类似像麻醉的这种药品。可是到后来，这个印度呢，他们种植非常多的这个罂粟花制成鸦片之后呢，想要试卖到中国去，鼓励就像是烟一样这种抽休闲的。没想到卖到中国去之后，竟然广受中国的欢迎。于是在18、19世纪就形成这样子的一个3方贸易，好不好？那在鸦片入侵到中国的一个情形之下，它的销量越来越大，所以英国反而能够将买茶的这些白银慢慢的赚回来。所以可以发现，在18、19世纪之后，中国原本所累积的白银呢，却慢慢的又外流到英国去。那事实上这个东西就会造成什么通货膨胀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清末的时候，人口增多，然后会有这么多内忧的事情发生。那是因为清廷本身的经济的问题也开始慢慢浮现，好不好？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英国既然成为对中国主要的贸易股，那当然就会产生相当多的问题所以我们看到在问题的部分，来，中国跟英国开始慢慢的会产生的一些贸易的冲突。那这些贸易的冲突主要源自于中国跟英国2个的贸易观不一样。首先英国认为我们这个国家是重商主义所以我们需要跟你贸易。在贸易的过程之中，我们也能够保有什么国交平行的一些权利我们来到中国做贸易，我们也可以居住比较好的一些环境。可是在中国来讲的话，中国他在贸易的想法上面跟英国是不同的他们保有一种观念，这个观念叫做天朝观念，好不好？什么叫天朝观念？很简单那就是不保远物。什么叫不保远物？在当时候呢，这个据说这个英国曾经派出了一位使者叫马嘎尔尼曾去觐见于乾隆因为他们认为要跟中国贸易，那就只能够到这个
广州去，那很麻烦，然后这个开放的口岸不多。那在这边地方贸易限制也蛮多的，所以他曾经有希望，这个乾隆皇帝可以加开港埠。但是当时候乾隆皇帝只回应他说什么？我们中国政府啊，不保远物。什么叫不保远物？就是说对你们远方西方来的货物，基本上我们是没有任何需求的。为什么？他曾经讲了，他说啊，中国有的东西，基本上你们西洋人不一定会有，但是你们西方人有的东西，中国一定会有。所以基本上你们没有的我有，而我有的你们没有，所以基本上跟你们西方的贸易，那是出自于一种什么天朝的恩典。所以我跟你做生意，就等于是我施舍给你的我恩典给你的是因为你们没有出产这样的物品所以我才把茶这种东西卖给你啊。所以你可以知道，所以在这种天朝观念之下，既然这是对你的恩典，你还要叫我加开港埠，那我这个是做不到的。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发现，中国因为不保远物的关系，所以他们认为跟西方人做生意可有可无啊。跟你做生意是方便你，不是方便我。所以他们对于这个英国他们的这些限制，他们认为这 OK 理所当然的，因为我是主场优势，好不好？再来第二个。英国在中国的经商来讲的话，限制非常的多。比如说，包括你来中国做生意，第一个你只能够在开放的港口，就是广州这地方做生意。第二个，你们有任何问题，你们要做生意都必须要透过当时候由官方所成立的13行。这就是一种商行就是说你必须要透过13行来进行贸易，包括你住的地方，你只能够在13行规定的那个范围里面活动。那再来第二个，如果你假设你要到城外的时候，对不起这城外基本上你是不能够去的。那再来是，如果你们这些商行有任何的需求，你们要跟中国的官方沟通的话，对不起，你不可以直接直达官方，你必须要透过13行。由13行来帮你转成你所需要的这个意见或者是这个改变所以可以发现13行在中间算是非常拿翘的一个组织。你看，你今天没有需求，你必须要透过我。那你透过我不把你转交到中国的官方，可不可以？可以呀所以可以发现，这对于西方人来讲的话，他们认为到中国的贸易非常的麻烦，就像是这个在做监狱一样所以他们希望可以透过外交的关系来跟中国进行贸易的改善所以呢，基本上他们曾经派遣的2位使者第一个叫做马嘎尔尼，在乾隆时候，一个叫做阿美士德一个叫阿美士德。但是这2个基本上他们因为礼仪的关系基本上都没有在中国达到他们所要的这个贸易的改善所以到后来的时期，就会发生了一些实质上的这个贸易冲突。那比如说，在这个19世纪中叶的时候呢，就爆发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事件叫绿劳杯事件这大概是在1830年的时候。那什么叫绿劳杯事件？就当时候由西方就是由英国他们所指派绿劳杯来担任所谓的总督，可是当时候的两广总督他们却不承认绿劳杯的这个身份甚至他们认为你绿劳杯你们是英国人你们有任何事情要跟中国官方处理，你们就透过13行，不要直接来找我们，因为这是这个算是等于是违反了这个规定所以当时绿劳杯因为这个事件曾经气到吐血所以我们称之为绿劳杯事件。那很好记你可以用那个比较粗俗的方式叫做拎劳杯事件也可以，好不好绿劳杯事件。所以绿劳杯它主要争的是什么？国交平起。他希望中英双方可以直接官方对官方的沟通，而不要再透过13行，好不好？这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很可惜，他争夺是失败的。好，那接着就要来谈到，就是在中英贸易过程之中，我们有知道这英国他为了要赚取中国他们卖茶所
赚到的白银，所以他们用鸦片输入到中国来。哦，那输入到中国去之后，你可以发现哦，中国人开始喜欢抽鸦片，抽到后面就像是吸毒一样，他什么工作也不想做。那军中也开始流行抽鸦片。那你可以发现，第一个劳动力开始不足，所以经济就下滑。于是在这样子的一个贸易情之下，有志之士就认为，哎呀，中国必须要怎么样？禁止鸦片的输入，于是又产生了所谓的禁烟事件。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谈到外患这个背景我们都已经谈过接下来我们要谈到这个外患的第一个就是清朝对外的第2场战争，那也是近代中国第一个不平等条约产生，那就是鸦片战争，好不好？